今天我们要的是什么？要的还是一件事情，就是真相了。但真相有结果吗？想想看，80分钟的影像完全消失不见了，但是呢，经过了仔细的调查之后，这一台机器里面有16支影像哦，不是每个都只光录影像，有一台有录到声音哦，其中的声音，去瞧一下，哎，去瞧一下。代表什么意思？去瞧一下就代表有鬼嘛？哦，还问对不对？这个所有啊，这个没当过兵的这个观众朋友，一定都能够嗅出这句话有浓浓的整理味道吧？哎，对不对？好，昨天我跟观众朋友报告一个最新进度嘛，我说这个主机啊、这个监视器的主机根本就没有还给军方啊。在调查局那边，那陶检也介入侦办，就把这个主机给调过来了，扣押过来。哦，然后我是不是还讲说要套上监视器？是不是果然后来没多久他们就去拆监视器了？对呀、啊，那要什么？要配上去嘛，看看线是不是真的讯号会松脱啊？嗯，对。还有，如果真的有拔线的话，就要把那些线啊、监视器啊，通通采取唯物基证啊，然后来比对说是不是？比方说，哎，戴立刚，搞不好就是你上面有留有指纹，那你要解释、啊我的皮屑在上面。对啊，那为什么就有问题了？对，好，观众朋友了解现在这个桃园地检署的一个动作了啊。嗯、那桃园地检署呢，也在昨天秘密传讯了4个证人。哦，哎，紧张了哦。哪四个人？你要想想看，桃园地检署。地检署民间的检察官办案是会放消息的哦，嗯，真消息假消息，观众朋友这就很难说了。我现在告诉你说，哦，我听到里面有声音档，你们都以为没办法录声音，其实有几支监视器有麦克风的哦，录到声音哦，可以瞧起来去瞧一下，嗯，然后呢就叫了4个证人来。那我问你，后面的黑手哎，紧张呗？哎，会紧张吗？会啊，会嘛，紧张就会露馅，这是常常我们接触检察官的办案技巧。好，那这句话呢，我就不多讲了，因为4个字而已，但是至少我们可以知道说，这背后绝对有人为的因素。因为这4个字就代表了一个讯息，这个讯息就表示说后面有人谋不臧的事情。对，但我想讲另外一件事情，立刚，你想想哈。当初我们一直在讲洪仲丘，不管是7月1号的那80分钟，或者是7月3号的那30几分钟，总之一句话，通通都是围绕在这边嘛，是不是？那么都围绕在这边，而监视器呢，刚好出问题的，我昨天讲了安官左右这两边这两个，对不对？啊，对着操场的这两个，是不是？好，等等，因为当初不管是七月一号他可能被不当管教，或者呢是这个。有没有在7月3号倒在餐桌这边发抖？哦，因为这几台监视器都会拍到这个画面，还有这边的画面。就是、讲来讲去，我们不管1号、3号，重要的就是这几个啦。啊，就是4台。那偏偏就是这几个，现在档案都不见了，要么不见，要么就是雪花模糊、讯号黑等等。那检察官很聪明，检察官现在就是什么主机追人哦。主机追人，我现在先不要去管监视器了，因为你终究最后档案。或者讯号，我来，观众朋友听清楚哦，讯号要拔，从主机拔嘛，嗯，档案要删，从主机删嘛，啊，对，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嘛，嗯，你刚刚听得懂了吧？那我只要能够找到主机放哪，谁进去过放主机的地方拿主机，谁去瞧过这主机，那你不就是高度嫌疑人吗？嗯，这样听得懂了吧？对呀，观众朋友一定想问，在哪？在这儿，战情室。好，观众朋友。根据269旅他们的这个内部的执行方法是这样子，在战情室里头呢，分早晚班两个轮班，那每一班呢一定会有4个兵配一个官，哪4个兵？化台2个兵，嗯，战情2个兵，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讲的战情官啊，执行官。而7月1号或者7月3号那一天，我们现在知道，其中有一位在做这个战情官，就是269旅的副旅长。黄天任，黄天任，当时我知道你很讶异，哎，是啊，这么巧，对不对？怎么这么巧？好，昨天不是才有提到？想不想听更巧的？想啊。然后啊，我刚刚不是讲吗？主机就放在战情室里头嘛，是啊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有人要去动手脚，那你是不是一定要经过战情室？战情室门口就有一个监视器，哦，所以如果今天你就是幕后黑手，你就是幕后黑手，你们两个走进来一定会被拍到啊。对，好，再来，你进去之后，你把它搬走，搬去哪？观众朋友要搬去哪？嗯，一定是搬到资讯室或者是作战科的办公室才有办法搞鬼哦，才有办法散，不能在战情室里面动手，太多人那边耳目太多了，眼睛太多了。检察官消息已经放到这样了，幕后黑手你紧张没？因为你如果有当初有派人去那个什么战情室搬主机瞧主机，你就被拍到了吗？我再跟观众朋友讲一件事，那你如果搬到了资讯室跟作战科的办公室去销档案，
你晓得这两个归谁管吗？哎，好巧哦，永华哥，归谁管？就归269旅的参谋主任。黄文琪，昨天有啊，我为什么要特别点名永华哥？他昨天讲的，今天爆料就出来了。然后呢，参谋主任黄文琪电脑很好，他的部署许公伦电脑很好，因为他是作战科的科长嘛，是不是？还有一个被爆出来的蔡维浩是驻训官，电脑都很好。哦，驻训官也是在作战科里的。这三个掌管了269里所有的通知类器材都是归他们管，都起来没？当天值班的作战，对不起，战情官是黄天任，然后呢，管电脑的是参谋主任黄文启跟他的部署许公伦，还有蔡维浩。谁当初有进战情室搬走他？这样子一兜，你们快要逃不掉了！哇，原来啊，这台主机被搬到了作战科里面啊，许公伦搬到你的办公室，哎，你可是作战科科长，哎。你真的逃得掉吗？但是呢，在洪仲秋在当时当天晚上7月3号晚上送医之时啊，这个时候其实这个时候的269旅跟542旅都展开了一连串的灭证计划。为什么呢？不管这个洪仲秋是生是或是死，但是灭证计划开始进行。我先向全国各位观众敬个礼，谢谢，谢谢提供给我这么多的东西，也证实了我的说法。我说是谁弄走了主机，我在礼拜二我就讲了，今天礼拜四，我真的是谢谢你证实了我的说法。现在呢，我必须讲灭证计划的启动是什么时候。各位要知道哈，洪仲秋7月3号死，他那个时候生死未卜，军中正在上演什么聚光日哦，他讲的忠义军风是不是好？因为他生死未卜，就我所知，当天洪仲秋他送医的时候，两个人接到了电话。请问高情官是谁？另外一个政战主任陈义明。但是政战主任陈义明他当天他在处理举光业的业务，所以当他送到天成医院的时候，陈义明他就直接指示吕孟显说问到底怎么一回事。然后一直到天成医院要送往三军总医院，陈义明才赶过去。陈义明赶过去，我可以向各位观众报告，请查他的通联记录怎么那么的密集。哦，你是说那段时间的通联记录非常密集哦？他跟黄天任、黄文启、陈义明跟许公伦，好，然后269旅的旅长杨方汉，他当天应该距离他应该不在旅部，或者是在旅部，我还在查证啊。这个我留下一个问号，为什么杨方汉没有被移送侦办？他主要他的的确确是有不在场的证明。因为我现在在讲这个案子，我都必须要非常非常谨慎。我为什么我要谨慎？我不是怕他们告我，我是怕说错误导办案。所以请容许我带个小抄讲这件事。真正灭证，各位，7月4号是什么？举光日。请问举光日的时候，你们这几个高情官究竟是在干嘛？要不要我再把名字点一点？我就讲黄天任、黄文启、陈义明我刚刚讲过不在场，他在三军总医院，他是处理到等洪仲秋往生，他还在三军总医院了解他的病情啊，我就讲到这里啊。还有一个许公伦，当然有人跟我讲，他说蔡维浩他是在那个作训官呢，应该是个中尉，他最多只是一个小角色，而不是一个大的角色。他们进行灭证计划的第一步，我想是不是黄文启下令有人要进入战情室
把这个各位看啊，搬走。你说把监视器的整个主机，对，下令搬走。对，二六九旅，王文琪，对，二六九旅的所有营区内的监视器就在战情室里面。听清楚了哦，真的听清楚了，搬走。好，我现在告诉黄文琪，你把主机搬走以后，硬碟你拷了几次？不要我说，不要我说、哦、他们手脚这么利落，连硬碟都做了。当他们知道洪仲秋死了，也第一时间问了禁闭室以后，就是戒护室以后，他知道是凌虐致死，知道这件事情迟早有一天会东窗事发。请问是谁下的令，而谁同意的？我现在告诉你，就是两黄配合角色。明天再说，我还是要经过查证我才能够讲。而当天在场的人，请容许我，给我一点时间，我要去查清楚当天在场的还有谁，我才敢讲。然后硬碟删了几次，叫他们自己说，你不要跟我讲一次，你也不要跟我讲两次，我答案已经告诉你了。我没讲，我再说一次，不要说一次，也不要说两次，你要我讲第三次吗？我答案已经说了，因为硬碟放在主机里面，它随时第一份的主机里面的硬碟，它随时可以还原。但是我拷过，我再重新放进去呢，他又怕消除不了，再拷一次。所以也就是说，把东西 copy 出来，把那台硬碟 format 之后再 copy 进去，连做了三次的动作。这个是戴立刚讲的啊，不是我说的啊。我说你不要跟我讲一次跟两次哦。你在搬弄主机的过程当中，请问旁边的通讯兵许公伦，我已经讲到两个人了、哦、我已经讲到两个了、哦、明天不要让我讲，最多你赶快自己承认是谁在湮灭证据。除了这个以外，各位再看一下特定时间密集通联，我现在可以100%的确定陈义明他蓄意制造不在场的证明，所以他敢告陈廷飞。但是你先给我查查他的通联记录，他打给了谁，然后另外一个军团有没有派一个姓龙的到你们旅上了解现况。什么六军团派的人去？这个姓龙的曾经是二六旅的旅长，我就讲到这里。姓龙的，我也告诉你，你们的老旅长也跟我讲过一些事情，我知道你们现在正在查他，但是你们查不到，原因是在哪里？原因这个老旅长他老早知道你二六九旅是有人低，发生事情的当日7月4号就通知了这个老旅长，所以他基于关心到底什么事情，他也是受托，所以他就打了一通电话打到二六九旅。黄文琪，你跟他讲了什么？就是站在那个画面中的那个人就是黄文琪，你看他啊，各位看到了没有？这个就是画面中的黄文琪，你跟他讲了什么话？然后黄文琪他马上找了一些治安的通安的通通来江中博，然后他把二六九旅像江中博这一类的，你们喜欢玩脸书的布洛克啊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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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玩那个电脑的通通找过来。哎呦，这样子做法。然后当着黄文琪的面，你把你的那个通通打开来给我看。然后除了黄文琪在场，当天懂得治安的还有两个人，名字我也会公布。我希望你们自己老实说，不要老是说是我张友华爆料是害了你们。但是他当天的的确确命治安部队把所有
269旅上面的一些脸书，还有相关于洪仲秋评论的东西，或者是说你喜欢玩电脑的、玩游戏的，全部都找到吕布来。找到吕布来干什么？做什么？你把脸书给我删掉，当着他的面删。嗯，他说如果删掉，你们再出去乱讲话，对不起，陆军总部的通知部队会找你哦。这句话不是我说的，彭华干昨天他就说了哦。有没有这回事？今天我们在查这个案子，终于让我理解到洪仲秋的枉死根本是蓄意谋杀，然后湮灭证据，除了湮灭证据以外，误导侦办关键人物。我已经讲到这里，明天还有更关键更高层的，我也会一一揭露。看看269旅的紧闭室里面，这样的特别关照之下，结果造成了洪仲秋的身亡。不过洪仲秋的案子现在家属只要一个，就是真相了。而真相在哪里呢？我们今天特别请来了家属委任的律师刘继卫律师。律师你好。听说你是成大电机系又是台大电子的硕士，所以呢你陪着家属到了这个军检处去看了袋子之后，你觉得那个监视影像有什么样的问题？那个监视影像就什么都没有啊，那要我说有什么样的问题呢？嗯，就没有影像。对，没有影像也没有办法质疑啊，那应该会有什么问题呢？所以就是像之前曹金生讲的，没有问题吗？当然，我们先不要看那个影像啦，我们就说家属为什么质疑好了。嗯，我们看到的是八号镜头，不好意思，他们这个手板可能有做错，就是八号镜头，它其实就是对着操练场的那一支镜头。哦，八号镜头应该在这边对着操练场。嗯，那为什么家属会质疑消失的画面呢？因为消失的那段时间正好是他们开始操练的时间。哦，而操练的时间回来到一开始有画面那个时候，仲秋是两脚盘坐在地上的。嗯，那这个姿势当然很奇怪，因为其他人在操练，他为什么坐着呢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所以你看到那个最后出现的仲秋的影像，他是两只脚盘坐在地上，这样子坐在地上吗？是的。但是其他的人呢，也是这样坐在地上吗？没有，其他人还在操练。其他人在操练。但是为什么大姐跟舅舅会特别质疑把这个画面拿出来讲？因为为什么其他人在操练，他一个人坐着呢？但是有什么原因不能够操练吗？仲秋那时候坐在那边的时候，你看到的那个时候回复来的影像的时候，仲秋坐在那边是像我这样坐得挺挺，还是整个有气没力的样子？嗯，应该是坐得挺挺的。坐得挺挺的，是。那表示说别人还在操课，仲秋没有在操课。是。但问题又为何了？所以家属对这个地方一直有所质疑，认为说，哎，那中间那个画面消失，难道发生了什么我们应该要看到却没有看到的事情吗？嗯，难道是不是这个画面里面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呢？家属一直质疑这一块。当然我们不预设说那个画面是什么，也许只是正常的操课，也许只是像之前媒体所爆料的啊，他先让仲秋做蹲下的动作，扭伤了脚，扭伤了脚之后换脚，两脚都扭伤了没有办法坐，所以才盘坐在地上没有继续跟着操练。嗯，那也许是这样，也许不是，但是画面已经没有了，我们也只能再把这个疑问放在心里面。但律师我想问一下，当时的时候他们说那台主机有16个监视画面，这曹金生军高检讲的哦，但是你们在当时看的时候呢，究竟看到了几台监视器的画面？家属大姐和舅舅其实在出事之后，他们第一次勘验的时候就调了四支录影机的画面来出来看。嗯，这四支是哪个地方的四支录影机？分别是大门。嗯，大门的部分，紧密室大门，大门的部分，大门的那一支，操练场的那一支，还有安官桌两侧的那一支。安官桌有两支。是。嗯，那但是他们因为时间有限，所以他们都是跳着看，没有想到一看就看到令人觉得十分可疑的影像，所以才会觉得这个案件的内情并不单纯。还可疑的影像可以叙述一下吗？就没有画面啊，没有东西。你就看到就是没有画面。是。嗯，所以才会有这个舅舅和舅舅上媒体来跟媒体爆料，来让媒体追这个消息，来让大家一起来关注这个事件背后的真相到底是什么，这样子。